出师不利啊！今天飞的第一个电就直接炸烂了，这只能重新回炉了。不过经过我多次测试以后，发现这个阿奎拉7寸搭配 F90 2806级别的电机更合适，续航更久 ，PID 要比 F100好调很多很多。我已经测试了好几种电池了，都没有出现异常的抖动，所以说阿奎拉7寸搭配 F90，也就是2806级别的电机是更合适的。这次我是想用这个18650电池测试一下它的续航，结果飞到14分钟的时候操作失误炸机了。电池是用的伟神18650电池，2节2500毫安时的 6S 并联起来的，也就是5000毫安时。飞到14分钟的时候还有3.4伏的电左右，而且还做了很多翻滚动作，所以这个配置飞17分钟以上是没有问题的。飞完以后我摸了下电机也是温的，然后这个电池也是温热的，没有问题。这次是真的很不顺利，我们可以看到炸机以后这个机臂没有断，但是这个机臂夹板中间这个断了，所以没法继续飞了，我得换一个中间夹板才行。桨叶爆掉了，但是电机没事，而且我在回放的时候发现 GoPro 录像也没有录全，但是 DVR 是全的。好了，我们直接来看飞行炸机视频。